一套神经科学重新看懂诚意的崩溃戏。你现在控制不了它。我说的是你的瞳孔。你可以憋气，可以挤眼泪，可以假装发抖，但你的瞳孔放大多少，不归你管。它归一套你根本指挥不动的神经系统管。宝子们，今天这期不聊八卦，咱们聊点硬的。我想拆一个，说实话，几乎没人正经讲过的问题，就是表演里最难的那部分，恰恰是那些你没法主动做出来的东西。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？看一场戏，你说不出哪儿好，但你就是信了。你会说哎，他演得真。可要是有人追问你一句，真在哪儿？你大概率答不上来。今天我想干的，就是把这句主观的真，翻译成一套你能验证的、客观的机制。先把结论撂这儿哈，你以为演技是做表情，其实真正的高阶演技是骗过你自己的神经系统，让他以为处境是真的。做到这一步，身体会自动出卖真实的反应。做不到，你所有的表情都是贴上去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哪些反应是演不出来的？这就得说到咱们身体里那套自动挡的系统了。你听我说啊，人一旦进入真正的高压、恐惧、崩溃状态，主管应激的那套神经、交感神经系统就接管了。它一接管，会触发一连串你一时插不上手的反应。第一个，瞳孔。极度紧张或恐惧的时候，瞳孔会扩张，这是为了让你在危险里看得更清，是刻在基因里的求生机制。关键在于，你没法用意念把瞳孔想大。第二个，末梢。指尖发抖，手心出汗。这是肾上腺素上来之后，身体把血液往核心肌群调配的副产物。你可以假装抖，但那种高频、细碎、不规则的真抖，和你故意抖出来的不是一个东西。懂行的一眼分得出来。第三个，也是最难的，腿软。就是那个腿一下没了力的瞬间。极端应激下，腿部大肌群的肌张力会突然流失，人会往下坠，会扶墙，会站不稳。这个几乎没法演，因为它不是一个动作，它是一个失控。你品品这个逻辑，一个演员要复现这三样东西，他有两条路。要么他真的把自己逼进了那个生理状态，也就是所谓的信念感，让神经系统误判处境。要么没有要么，基本就这一条路。所以这类反应的复现才被认为是表演里的硬通货。说回正题，原理这层讲完了，咱们往里再看一层，到底谁做到了？这期我想拿诚意当例子。我先说清楚啊，作为看他戏的人，我当然有偏爱，但这次我聊的东西，你完全可以自己去逐帧验证，我保证尽量客观。而且我把话说在前头，具体是哪部剧的哪一场，你们比我熟，我就不硬点时间码了，免得记差。我说的是一个该怎么看的方法，你拿去套他任何一场高压戏都行。你下次去看他的崩溃戏，可以试着别只盯着他哭得凶不凶，你换个地方看，看他眼神是不是先散了，焦点是不是没了，看指尖有没有那一下极轻的抖，看整个人是不是像被抽走力气一样往下沉。如果这些都在，那才是真正难的部分。这就是我前面说的那三样，你把它们摆在一起看，瞳孔、末梢、肌张力。如果一个演员能把这批理论上演不出来的信号复现出来，那这不是玄学，这是能对着屏幕数出来的东西。而我个人的印象里，他在这块是给过我这种数得出来的时刻的。当然，这是我的主观感受，你们自己看了再判断。打个比方哈，很多人演崩溃，像是把火开到最大，轰一下，而更高级的演法，更像是火候刚刚好，它不烧你的眼睛，它慢慢渗进来。这是高手开局的从容，不是新手的用力过猛。那这就带出下一个，我觉得整期最值得聊的点。为什么演得越少，反而越炸？这在表演理论里有个特别有名的说法，叫 less is more， 少即是多。还有一层意思，我也特别认同，有时候沉默比尖叫更响。你想想看，人在真正崩到底的时候是什么样？不是嚎啕大哭，很多时候是哭不出来，
是愣住，是笑一下，是那种我连情绪都没力气表达了的空。传统的靠音量取胜的演法，把悲伤演成了表演悲伤，而克制式的爆发，演的是一个人正在努力不崩溃，但快撑不住了。后者难太多了。这里我得插一句行业里的事儿，就是这种安静的演法特别吃亏，因为他第一眼看不出难度，观众刷过去可能没感觉，非得你复看，你懂行，才越看越服。说到这个，我得多讲两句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有个观点，咱们这个评价体系对某一类演员是偏苛刻的，尤其是被贴上流量标签的那批人，他们的实力常常被自动打个折。可评价一个演员，如果我们连他到底做对了什么都没有一套工具去看，那所谓的演技差、演技好，很多时候就是一句情绪化的站队而已。我这么说不是要替谁辩护，我是觉得先有工具，再有评价。你得先知道该看瞳孔，看末梢，看肌张力，你才有资格说一句这戏演的行不行。没有工具的评价，说白了就是玄学。这个判断我可能有点主观，但我倾向于这么看。这里我想停一下，因为还有个更有意思的点，无台词表演，就是那种一整段戏一句台词都没有，演员手上什么工具都没了，没有话可以说，只剩一具身体。这种时候，身体就是唯一的语言。你去看这种段落，一个微表情的变化，一次呼吸的停顿，肩膀垮下去的那1厘米，它得替代掉所有本该由台词承担的信息。这是把限制变成优势，没有台词反而逼出了最纯粹的身体叙事。这个我得承认，不是100%确定每个观众都能第一眼接收到，但这种表演的信息密度其实高得吓人，你只是可能没意识到自己接收了。行，聊了这么多，我给宝子们留一个能带走的东西，这叫一堂身体语言判断课。你以后看任何剧，甚至观察现实里的人都能用。怎么分辨真应激和演应激？记3个地方。第一，看眼睛，尤其是焦点。真紧张的人，眼神会先散，焦点会飘，会失神，然后瞳孔那一下变化。假装的，往往是先瞪大，瞪大是用力，散焦是失控，两码事。第二，看末梢，看指尖，看嘴唇。真应激的抖是高频、细碎、不规则的，刻意演的抖通常太规律，幅度太大，也太配合镜头。第三，看重心和肌张力。真崩溃的人身体会往下走，扶东西，腿软，整个人塌下来。演的身体常常还是立着的，因为他没真失控。记住这3点，下次你再看到有人夸一场戏演得真，你就不用跟着瞎点头了，你自己去看眼睛，看末梢，看重心，你能得出自己的判断。这套东西不只用在程毅身上，用在任何演员、任何一场戏上都成立。这才是我想留给你的。好，回到最开头那个问题，我一开始说你控制不了自己的瞳孔，那么一个演员凭什么能控制？我现在的答案是，他不是控制了瞳孔，他是把自己送进了那个真实，然后让身体自己做出反应。这才是我理解的表演真正的天花板。它不在嗓门里，它在那些你以为骗不了人的地方。而程毅这类愿意把自己交出去，去够那个演不出来的东西的演员，是我个人一直更愿意花时间去看的。那我把问题抛给你们哈，你觉得这种骗过自己神经的能力，到底是天赋，还是可以训练出来的机制？评论区聊聊，我真的想看看你们怎么想。宝子们，懂他的人会懂，好的表演从来不是喊得最大声的那个，而是让你信了的那个。这期就到这，咱们下期见。